我看一下有没有什么需要补的，一会儿去趟超市。你有什么想吃的吗？好像没什么特别想吃，你看着买就行。好。小天自己在这住了1个月，应该不会太干净。我先洗一下，一会儿收拾一下浴室，然后你再洗。我觉得你这个人真的是，买起车来骚包的要命，可是包啊、衣服这些呢又节俭的要命，全都是我见过的。不讲究这些。去了。拍的还挺帅。好的，欢迎我们的嘉宾来到了现场。那同时，本次发布会正式开始，下面是节目环节，那有请。你有10几年的空窗期，不熟悉赛场，也不熟悉对手，那有没有过力不从心的时候呢？没有。请问你今年29，才刚起步，对自己的年龄会不会有些顾虑？没有。听说你当初是因为被禁赛才心灰意冷的退役，是真的吗？对于假球的传闻，今天会澄清吗？为什么要在退役这么久之后才重新选择回归？是为了反击那些谣言，还是说，不甘心在那样的传闻里面退役？过去的那些事情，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猜想。就算今天澄清100次，大家也会觉得这是公关粉饰之后的完美答案。我无法做到让每个人都相信我，在座的各位也一样。所以过去的事情，就让它留在过去。真假与公道，自在人心。运动员这条路很辛苦，如果只是靠不甘、反击，坚持不了多久。消极情绪无法支撑一个人撑过所有的苦难，只有热爱可以让人走到最后。今天我回来只有一个原因，属于林逸阳的路还没有走完，这条路才是我的，也必须由我自己来走。感谢现场的各位记者朋友们，也感谢林逸阳今天精彩的比赛，还有赛后的采访。这里还有最后一个问题啊！作为一个明星选手，不只要管理自己的公众形象，感情问题也会曝光在大众面前，这让许多的明星选手也很困扰啊。在你回国之前呢，张扬和孟小冬已经是国内最受欢迎的选手了。他们2个至今没有女朋友，也总在网上被人讨论。不知道你这次有没有做好心理准备，在这次回归之后，和他们一样，成为业内最受欢迎的黄金单身汉呢？或者说你有没有压力啊？将自己未来的感情曝光在大众面前？对啊，可否透露一下？对啊，我们都想知道，透露一下吧。江阳和孟小冬有没有女朋友？我确实不清楚。我能确认的只有一点，那就是我不是单身。你们在一起多久了呀？粉丝们也想知道。给我透露一点。我能确认的只有一点，那就是我不是单身。看得高兴吗？哎，你这人怎么这样？等一下，我没洗澡呢，坐了10几个小时的飞机，臭死了。无所谓，
反正我已经洗完了。不行，我还是得去洗个澡。很快。手机不要吗？不要。你运气好。Hey Lin, until midnight, right? And everything on you. No drinks till next morning. Hey everybody! All beers on Lin until the morning. Not gonna believe it. Today must be my lucky day. I got 100. 100? I've never gotten 100 before. 100? Then I get a beer. 等我一下。 I can't believe it. Just normally my luck is not like today. It must be my lucky day today. Like I'm gonna share my luck with you. What else can happen to me today? I don't know what else can happen. Like something can fall from this. Wait a minute. Hey. Enjoy. It's amazing. Thank you. 这家冰淇淋真不错。六哥，长针眼了。就一包烟，他们这么高兴？这里烟草税高，烟贵，国内10几块一包的烟，这里要卖60多。他们没有固定收入，很少会买。那再给他们买2包，我掏钱。站着。
终于又见到你了。我来比赛。知道知道，9球公开赛。恭喜夺冠啊！送你们的。谢了。谢谢。感觉他谁都认识。对，我刚来的时候也懵懵的，觉得谁都认识他。你看啊，拉面馆的老板呢照顾他，台球室的老板给他留单间，我去另一个球房还能看到他跟别人打球。哦，就是路边随便一个餐厅，人家老板都没营业呢，还能给他做冰淇淋。哪是路边随便一个餐厅？那个餐厅啊，我打过工。哦，对了，明天我要回鹤兴一趟，去跟导师吃个饭，顺便处理一下球房的事情。你们要想练球就自己练，要是想直接去比赛酒店，就直接自己过去。知道。练来了。给。谢谢。请慢用。哎，谢谢。